兽行先知。干嘛？我保护你呢，往我这儿来，可以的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可以的。过来我这儿。啊，往前。我跟你说过的，我刚刚还没准备好呢。不算，你慢点。我可以把扣子解开吗？嗯。
为什么不开车啊？今天啊，如果这样走要走很远的。谁让你喝这么多酒啊？不帮你散散酒气回家怎么办？啊，怎么了？你真的酒精过敏吗？要不我们试试看？啊？试试看过不过敏？好像不过敏啊，感觉还能轻多几下。看一下。哎呀，我觉得这样不行，我感觉每天都得见到你，一天见不到你就好想你。你对我很好，不管是从前还是现在都很好，真的。曾志，我爱你。对不起啊，志志，这句话我说的太晚了。多年以来，我知道让你受委屈了，是你的义无反顾让我意识到了我自己不够好，我的后知后觉，我的不坚定都不够好。但是这些不好，我会在我们以后在一起的每一天尽力弥补。芝芝，我不会让你为了自己的选择而后悔的。我爱你，孙芝。专门换了西服来的。怎么样，这领带跟着西装搭吗？你觉得？嗯。但我感觉今天领带系得好像有点紧了，一直勒着脖子。我没有把这个。你干嘛？你想亲就说嘛，你还弄这些小动作。你也知道，对不起啊，我就是太久没见你了，真的挺想你的。嗯，嗯是，嗯是什么意思啊？嗯，就是。我也挺想你的，苍志。以前我一直觉得，一辈子一个人，也没什么。